观众来关心，在嘉义布袋半月这个地区发生了1死2伤的车祸。在我后方这辆车就是当事的车辆，你可以看到，其实车损都集中在右前方的车头，包含挡风玻璃也全部都破掉了。这台车当时它是倒在哪里呢？再往前看，就是倒在了田中央，在田中央还可以看到了车壳碎片。大家一定很好奇，到底车祸怎么发生的？因为现场没有刹车的痕迹。根据目击民众的说法呢，当时其实路面也没有积水，只是突然有一阵强风，这辆车它就被吹倒翻倒在田中央。而这个地主他直到早上6点的时候才接获警方的来电，他刚刚做完笔录，有最新说法，一起来听。目击是说他是来看东西，然后要回去的时候风太大。对，只有疾风呢。好，根据了解，当时车上的这一家人，他们是在附近卖凉水的。为什么会出门呢？是因为他们要看生财工具有没有绑好。不过昨晚的风真的很大，你看旁边的电线杆也直接倒了。另外呢，再往前看的那一棵大树，真的不敌14级的强阵风，直接倒了。可见昨天晚上开车出门的时候到底有多危险，因此才会发生了这一起车祸。而目前呢，警方跟鉴识小组都还没有来到现场采证。待会下午的时候呢，分局长也会亲自来到现场来关心这一起车祸。以上是我们掌握到的最新状况，再把镜头交还棚内。